许多历久弥新的艺术作品。我看你是脑袋大，脑袋大脖子粗，不是大款是伙饭。不商业，餐饮店，餐饮店。我父亲开了一个店啊，叫是这个正宗老北京巴西美式炸鸡。看来咱们开车自驾游这个计划，那些熟悉的形象。没关系的，我们骑上小三轮一样可以自驾游的。送个果篮过来。平凡中有感动，谢谢谢谢。平淡中见真情。这小果篮综艺喜乐会，拎过来累坏了吧？经典欣赏佳作。这个肉啊，它有点变质。变质啊？这就对了。这怎么又对了？这就好比你们北京人啊，特别爱吃的那个臭豆腐啊。蹦蹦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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蹦。老师，他这是汤啊，这叫鬼子进村。错，一共盖多少？大哥，你忍错认了，俺们不是盖漏的，你们是拆漏的。听说老大依你来的，叫个名儿啊、字儿啊、份儿啊，听着你顺耳。你倒好。憋三天，憋个脸通红，憋出个名儿叫海南岛，那是人名儿啊。不管是东南风还是西北风，都说一个进来发现个别人工作时间上街买菜，为加强纪律，即日起一竟发现扣除当月奖金。新官上任，哎，张师傅，看啥呢？看报，看报啊。今天上午晴天，下午晴转多云，晚上转白天。算我没看见。哎，九黄牛来，就不等于说他工作时间上街买菜，让我给看见了。有那么贵的菜给人家捡起来给人家扔了，让大伙儿知道该怎么说我，还是不能送。我既然没看见他上街买菜，那我怎么知道这菜是他的呢？啊，张三儿，哎呦，张三儿，哎，王主任，张三儿啊，王主任，今天再没人上街买菜了吧？反正我没看见。有人对这个新规定有意见吗？哪能啊！你听到什么反应没有啊？听到了，都说新领导班子有办法，什么什么的。报纸来了吗？来了。九黄，九黄，这是我，不是我，是刚才张三。你过来。什么什么？你怎么是这号人呢？上街买菜是我的不对，该怎么罚就怎么罚，我认了。你刚才怎么不说？假模假式装像是吧？我到底怎么的你了？你非得背后嚼我的舌头？你幸亏王主任在啊！王主任在是怎么的？谁像你呀、啊？两面派。说两面派，你这就张三啊！你如果对我们的制度有意见，你可以提嘛。王主任，我确确实实没意见。你也是老同志了。对，这是干什么呀？王主任，王主任啊，汇报完了吧？完了，拿来吧。什么啊？给我呀。什么给你啊？这怎么的？你还想拿回去？韭黄炒鸡蛋呢？哎，你这个人，你什么时候看见我张三吃过韭黄炒鸡蛋了？我吃鸡蛋喜欢煮，哎，我那鸡蛋呢？哎，张三，哎，李四呢？刚才还在呢。这他的篮子，搁这儿吧。那好了，谢谢你啊。哎，张三，哎，有人找我，给你送篮子来了。啊，嘿嘿，啊，鸡蛋，鸡蛋，个儿还不小呢啊。当然挑大的吃了。你还都吃上了，吃啊，吃吧吃吧。我告诉你，这鸡蛋便宜，1块钱5个，我买了10块钱的。不，这个鸡蛋可是我的。哎呦，什么你的我的，吃吧吃吧啊。吃吧吃吧，这成了他的了，你看看。
钱五个，十块钱，我十个数一下，十个，二十个，三十个，四十个，四十五，四十六，四十七，四十八，四十九。十个，三十个，四十个，四十五，四六，四七，四八，四九。少一个，少一个。这人也是，人家买五十个鸡蛋，你就给他五十个嘛，干嘛给四十九啊？这下我说不清楚了。我张三什么时候占过人家小便宜了？省得人家说闲话，是不是？哼，钱算个什么？做人嘛，啊！哎，我怎么了？我是偷了还是抢了？我做贼了？我心虚什么？四十九就四十九，总不能说我张三偷了人家一个鸡蛋，对不对？哎。什么？你的我的，这不还多着吗？多拿点，拿拿。不不不，这个鸡蛋确确实实是我的。李四，你把你的鸡蛋数一下好不好？哎呀，数啥呀数？咱们俩谁跟谁？不说这话。你不数，我帮你数啊。哎，十个，二十个，三十个，四十，四十五，四六，四七，四八，四九。少一个，可是这个呢，不是这个，咱有一个说一个，那个呢？我说张三儿，你这是啥意思？好好好，长话短说，你说你买了五十个鸡蛋，对不对？这鸡蛋既然已经经过我的手了，那我就给够你五十个。我话都说明白了。这个鸡蛋确确实实是我的。我说你这人可真没意思，请你再数一下。数啥呀数？数一下好。有什么好数？不，一定要数一下。我说。扶起来就扶起来吧，扶起来再扔下，那才是真正的小心眼呢。哎呀，哎，给碰掉了是不是？碰掉了。碰掉就碰掉了吧。我帮你去洗一下好吗？用不着你洗了，你说这么大个地方，哪儿过不去一个人？你非把这衣服底下坐。我不知道这是你的啊，我不风是风把它刮下来的。哎，啊，哪有风？这哪有一点风啊？这不是风吗？你看，刮的，行了吧？哎呀，这风可也真是的哈！哎呀，早不刮是晚不刮，我让你再刮刮，你，阿七，哎，这不是风吗？这不是风吗？这明明是风吗？事实就这么随便能否定吗？啊，真理就这么随便能歪曲吗？啊，那好人就能随便能是冤枉吗？啊，风儿，我求求你别停下，刮刮回他看看啊！哎，让他再刮大一点，这雨刮过来，刮过来。
你把我大一点，你给我大一点。这是保护现场，你看这是不是风啊？是风啊。多大的风啊？是多大的风。哎，你说这么大的风它怎么没把它刮下来呢？哎，我说你们怎么刮不下来啊？不不不，现在是东南风，刚才是西北风。什么东南风西北风？我看你是人来风。不是人来风，确确实实是西北风。哎呀，莫名其妙。莫名其妙，今天这一天我才是莫名。哎哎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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哎呦，这几位电影明星来尝尝咱哥们的羊肉串啊。哎哎，别走，这小气劲儿的，来尝一尝啊，两毛钱一串啊。瞧瞧，啊！我瞧着你这个肉的颜色不太对，你这可是上等的肉，上等佐料啊！你有执照吗？您别问有没有执照，保证您是吃一串想两串，吃两串想吃串。您这块头起码吃到20串，来，您说，我问你吃多少烤多少，有执照吗？我说你跟我磨叽什么执照不执照？你要吃就买，不买走走走走。哎呦，这大哥，我没看见您啊！你没看见我和谁说话呢？啊，是我那没看见您带着箍呢。我刚调来工作，今天第一天上班，希望你配合我的工作。我这一定配合。明白了。您缺点什么？你有那个这个，执照吗？我听不见。哎呀，你大声的说，这事儿不能大声说呀。你是无照营业。哎，您心里明白就得了，高抬贵手。根据规定是罚款20。哎呦，我说这大哥，您说四片就四片，这我上哪儿给您拿20块钱去？这规定啊。这摊儿它不是我的，我谁的？我哥。你哥叫什么名字？哥们儿的摊儿，我是替人家看摊儿的。那也得拿钱呢。不是，您说我这一共就这么几的毛，您看，这不是刚出摊儿就这么点钱，我都翻给您看，我这说这盒烟确实没了，您看，您抽根烟。我不抽烟。不是，您消消气儿。我不会抽。不会啊。哎，这盒烟拍您这儿，抽完了不就学会了？好烟呐，大重九。哎，不好买呀。是啊。哎，您有多少？这是在公开场合下明目张胆的贿赂市场管理人员，最佳一等罚款40。不是，司长，没这么回事，没这么回事，行了吧？这是一翻翻就是40，我上哪儿给您凑这40块钱？你要说，你要瞅着我值40，您把我来这儿卖，我头一次出大了，招这名声的份儿，您这倒霉了，不是我们非打我。行，你是第一次吗？我真的第一次，让我还修鞋呢，吓死。再让我看你，我您加倍罚款还不行吗？你赶快走，马上走，马上走。再让我看见你，您加倍罚款呢？快走，走您的吧。轰我走，您还嫩点儿。
这个可是真的。那那几个维吾尔大哥送给我的，味儿都变了。老看着我干什么吗？哎呀，我是乌鲁木齐，不是说过了吗？乌鲁木齐阿家庄，我的名字阿里巴巴。耳熟，我怎么好像在哪儿见过你啊？你到过乌鲁木齐？没去过。啊，那就好办了。哎，我说。那太遗憾了，乌鲁木齐，哎呀，美丽的一片大草原啊，一望无。乌鲁木齐是城市吧？哦，是吗？啊，对，是城市，是城市，城市边上是草原。哎呀，我说，到处都有卖羊肉串的。啊，听过那首歌子吗？什么歌？你歌颂羊肉串的吗？哎呀，人人都会唱的嘛。我们新疆好地方啊，天山南北遍地都是大绵羊，乌鲁木齐到处都有那羊肉串，你要想吃就来尝一尝。是新疆舞吗？它是新疆迪斯科吗？来嘛，人人的吃什么？我不是。不要钱，不要钱，我也不吃。交个朋友吗？交朋友不一定要吃羊肉串吗？你，你这个人呢，你瞧不起我吗？不是吗？不是，妹妹，那就吃。怎么样？味道有点不一样啊，就是和别人都不一样的。哎，这不对，这个肉的颜色我看看。咦，我吃给你看吧。不就是学术。怎么样，朋友？我吃出来了，你这个肉啊，香香的，它臭了，臭了，臭。臭就对了，说什么？我臭不要钱呐？这怎么说的呢？哎呀，朋友，你是真正吃羊肉串的内行啊！见到你我太高兴了。哎，高兴的朋友，哎呀，你说一个了吗你？哎呀，我是听你们，我北京人特别爱吃这个羊肉串。哎呀。我从乌鲁木齐坐着回飞的机，飞机啊，从乌鲁木齐给你们带来正宗的新疆羊肉串啊，来嘛，再吃几口。我是说啊，你这个肉啊，它有点变质。变质啊？哎，这就对了。这怎么又对了？这就好比你们北京人啊，特别爱吃的那个臭豆腐肉。臭豆腐为什么要吃？那不一样，臭豆腐是闻着臭，它吃起来可香啊。对，我的这个羊肉串它也是这个样子吗？它吃起来臭，咽下去香，吃的肚里凉汤汤，这是啊，吃的全身暖洋洋。我没感觉啊。哎，回家去慢慢的感觉嘛，慢慢的感觉，浑身暖洋洋。喂，烤羊肉串了，尝一尝。人人人人人，阿里巴巴大叔，烤好了，哎，又来了。哎，我说你这个羊肉啊，哎，还是这个，哎，吃上瘾了吗？哎，不是，我是，哎，那就多吃几串。我说你有执照吗？那就多吃几串。不，我不吃，不是，你有执照吗？有，来多吃几串。哎呀，我不吃，你有执照吗？哎呦，你说什么执照？
啊，知道。营业执照啊，应该知道的。哎呀，营业执照你应该知道什么呢？我说的不是知道，也不是应该知道，我说的也不是营业执照，是什么？我说的我也不知道了。我是说，你有没有政府发给你那个卖羊肉串的证明？啊，明白了吧？还是不知道吗？是什么？红卫兵啊！一个汉字认不得，怎么跟你说呢？你看，哎，你看，那是个摆小摊，你看卖冰棍的，卖花生的，看见没有？哎，看见了。他们都有执照，都有执照。哎，那还有几个新疆朋友，你看卖花生的。哎，那是我哥们，是不是？他们有执照吗？有没有执照？你刚才说什么？我说有执照没有？他们都有执照，都有执照。哎。他们丰富了我们首都的市场，我们应该支持他们，保护他们。应该支持我保护他们。对，不，你们有执照不能在这卖。我不能卖了。对，啊，他们有执照，我没有执照就不能卖。对，那么你知道不知道？我当然知道了。知道了，知道了，为什么不说吗？我不是已经告诉你？你告诉我什么了吗？我告诉你应该有执照。没有告诉我应该知道什么吗，朋友？哎妈，说妈，我肚子难受。肚子怎么了？难受，难受。知道了不说，拿出来吗？哎呀，我肚子疼，肚子疼。啊，明白了，肚子疼。啊，活该。哎，有纸吗？哎，我不卖纸，是随便什么纸。哎呀，你光要纸，不要照。你快点，不要纸照，你快点，我来不及了。啊，不要纸照就行。人们随便。哎呀，你不能走啊！你这个羊肉问题不能走。我没有问题嘛。你不要走嘛！你说不能走，你说清楚。不能走，不走就，就惹祸了。再罚就不是四十了。哎呦，哎呦，我这肚子还真给劲儿，你看看，今儿这肉确实不新鲜。话说回来了，新好肉谁给我们？真是，哎呀，没关系，咱们有利特灵啊，利特灵啊，利特灵啊，你只跑肚拉稀是特别的灵、啊。同志，啊，刚才那个大胡子哪去了？大胡子啊，他出口了啊！哎，什么？哪去了？他出胡同口了。啊，哎，同志，啊，你是干什么的？我那同志，您刚才是去的那儿？啊，对对。啊，哎，喂，您是干什么的？我那个，我上厕所。是，你是干什么的？我是卖药的。卖药的啊。哎呀，我看利特灵啊，对，正好。我刚才吃的羊肉不新鲜。是，那小子是冒牌的。哦，哎，这家伙他只顾了赚钱，不顾人民的身体健康。这些坏蛋，我跟你说吧，他们没有好报，他肯定没好下场。啊，怎么了？我这个没货。哎，没有，哎，没有。这个多少钱一瓶？这个两毛。哎，两毛，来5毛钱的。来，给。这个药我这行两毛，5毛钱两边半。哎呀，保证您是吃一串想两串，吃两串想。什么什么什么？这意思是您吃一片不够，还得再吃一片，还有个半片。哎呀，你这卖药的不卫生了！你有执照吗？不是，哎，给我看看，我有点急事儿。你别急事儿了，我这，你给我执照看看。那个，这位师傅，您有纸没有？我给您要执照。不是，纸。你给我执照看看。我要纸了。你给我执照。你怎么有在的呢？刚说不要执照，不要执照。就是你，糟了！不是我，你就，哎，是他。
他，对不对？对，就是他，他不是我们，你看他应该是我们，不对对。哎呀，我行了，你别跟我这表演了，你快走吧。哎呦，走，跟着我到税务局去。不是我的，不行，走走走走走，还不就来不及了？你快走吧。赵老师，我正找您呢。张大爷，哎，有事儿啊？有事儿。啥事儿啊？哎呦，这个事儿您可得跟我说说。我怕。说吧。不是，您不跟我说，我心里头他没底。您就这么说吧。不是这个事儿，我说吧。不是您这是干嘛呀？不要过分亲密。亲密？那现在呀，就有这么一种人啊，你只要是男女在一块儿，他也不管你老少，哎，他就说你搞对象呢。哎哎，还真是。其实啊，就是琢磨人的人，揍他想的厉害。哎，那不就在这儿说吧。哦，我有个事儿得问问您。说呀。我听说您要把我给甩喽。没那么八宗事儿。没有。没有。哎呦，那太好了。我说的呢，咱们俩人跳得好好的，这要到市里比赛去了，您要把我给甩喽。那哪能呢？还有别的事儿吗？别的事儿没有了。没有，那都回家吧。哎哎哎哎，回去吧。哎，您别把我甩喽啊。不会呀。哎哎，张大爷，哎呦，今天妈回来了。8点，老地方，不见不散啊！哎，我全听您的。哎呀，我妈长老头了哈、啊！这老太太咋不跟我说一声？太好了，我得问问她。妈！我的妈呀！你可吓死我了！哎呀，干啥呀？这是。快坐。哎呦，我的妈呀！你咋回来了？妈，我来了好一会儿了，给您送点东西啊。妈，哎，最近身体挺好的。啥好的？啊，我哎，妈，哎，你打球去了？打球去了啊？那是女子单打呀，还是男女混合？啊，男女混合啊，感觉不错呗。哎呀，忒带劲儿了。那是啊，我们工作也是一样，这个男女搭配呀，他干活不累？不累，就是不累。哎，要说爱情的力量，那就是伟大。耐情啊，谁跟谁耐情了？妈，那您说呢？啊，你琢磨着我去耐情去了？妈，你就别瞒着我了，我呀愿意让你找个老伴儿。你看我从小没了爸，您一手把我拉扯大，我看您老怪孤单的，就想让你找个爸。这还行，我找吧，给我找个爸呀！胡说八道，妈，你还有啥抹不开的？看看您老最近这变化，我都有了证据了。这是啥？珍珠霜，还少俩字呢，少女珍珠霜。我恨那俩字儿，咋着？啥都是少女，少女这个少，那我们老太太就不能媳妇媳妇？妈，您媳妇我不反对呀、啊，您打扮的越漂亮，我越高兴，因为只有这样才能吸引更多的老头嘛。你说这孩子，你咋就认准了我去找老头呢？妈，我都听见了。听见啥？那张大爷晚上8点老地方见。妈，那您说您晚上8点干啥？我们活动去了。妈，那您活动咋还拿椅垫呢？那活动累了，那就不许坐会儿。那为啥要拿俩呀？俩，那一个吧，就硌得慌。他俩就软乎。对呀，我张大爷是老寒腿，你可得让他坐软乎点。不是你张大爷坐的。我李大爷做的，也不是李大爷，那是哪个大爷？就那个大爷吧。那个大爷咋的？他叫梅大爷，姓梅的大爷。我多一个你废话。别，妈妈，你这是干啥？哎，妈，一点都不疼。我疼，可能有内伤。你说你这孩子，张口找对象，闭口找对象，也别说我没找，我就是找，那么你也好好看看，就有合适的吗？妈，别跟我扇脸。妈，你看我愿意让你找个老伴儿，不是吗？这又来了，我跟你说吧，你妈外边没有老头，就是咱们家也从来没来过一个老头。谁？张老头。你说点这寸呢？妈，这就来得早不如来得巧，我把他让起来。还要亲自接见啊？这还没到8点呢，咋就来了？是啊，我就这说吧。我还是怕您把我给甩喽。我不是跟您说清楚了吗？我家有点事儿，你先去吧啊啊，先回去吧啊。哎妈，
你咋不把这张大爷给让进来呀？我让他干啥？哎呀，那您要是抹不开，我躲出去，你们俩好好摊摊呗。我说你这孩子，你这是咋着了？你把你妈的水平也看得太低了。也别说我没找，我就是找，我就找这么一个。你这咋气的？妈，进去的好，最好搬过来住我这儿。我跟您说呀，我还是怕您把我给甩喽。不能，张大爷，我妈说了不甩，您放心。哦，那太好了。不能不能，我妈一直认为你老是最合适的人选。我跟您这是干嘛呀？就这个吧。啊，这个我天天我就是这么运动运动。哎，对对对，现在我就跟这儿这么运动。您真的是，就你这孩子没有人，我就弄你一个，你可别。咱研究研究，看这事啥时候办了就得了呗。办办办，你别走了，咱们说情况。办什么呀？我叫你问，我叫你问，你问。你别生气呀。不是，你问。说什么事儿啊？那我都问了啊。问吧，张大爷。哎，是不每天晚上8点钟跟我妈出去啊？没错啊。哎，那出去干啥去？干啥去？每天晚上8点，我们跟你爸，咱不告诉他。嗨，你别不告诉他。有啥你就说啥。晚上8点钟，干啥去？我们老地方见呢。妈，你看老地方见，那你问啥？老地方见面干啥？对，见了面干啥？一块练呢。哎呀妈呀，都一块练了，那至于哪个练字我就不追究了。我说你咋净说半截话呢？不是，那一块练啥？练啥？那我们就在一块练着。哎，去！你说咱这时候你打替呗？都这样了？不，刚开始时候没这样。啊，刚开始时候我们都不好意思。哎，后来时间一长吧，我们就这样。哎，坏了，把我也躲进去了。我说你这孩子，你想哪儿去了？这有啥不好的？我看您这二老是多么美好的晚年生活呀！生活啊，就刚才你们俩这段生活，这咋着了？生活像一团麻，总有那解不开的小疙瘩呀。生活像一杯酒，酸甜苦辣。你生什么气呀？妈，嗨！我说赵老师，您至于生这么大气吗？我咋不生气呀？不是你说清楚了吗？我怎么没说清楚啊？我们不就是一块儿练跳舞去了吗？哎呦，闹了半天是练跳舞。啊，说句心里话，张大爷，啊，我愿意让我妈练。哎呦，爷们儿，你想哪儿去了？那这有啥不好的？哎呦，你妈呀，是我们老年活动站的舞蹈老师，是不是？赵老师，坐。快瞧这劲头，哎，哎呀，我妈还真有点教授风度呢。妈，那你实在不愿意，那就算了呗。其实这事一开始都是他们大伙先说的，睡衣我才有想，就是你。你放屁瞅别人，其实就是你放的。对对，没错。上大爷，你看这么好的东西，你搁这儿坐着啊？对对对啊！刚才说我呢，哎，你为啥擦少女？我不擦少女，我擦啥？有多少我们老年的化妆品呢？没多少。有多少老年穿的衣裳啊？没多少。有多少老年对这个都有意见呢？没多少。是啥啥？啊不，有不少。张大爷嘴说话都不利索了，起来。没说你，你坐。你坐。张大爷，你坐吧。你啥时候真正的关心关心老人？哎呦妈，我咋不关心您了？我又给您弄吃的，又给您弄穿的，还寻思让你找个老伴儿。你以为我们老年人吃点好的，穿点好的，再找个老伴儿，这就幸福了啊？不对，不对。我们还有更高的精神追求。哎，追求。哎呀，这老太太老头还追求啥呀？追求啥？我就追求这，追求看看。你看我妈咋还穿个大红衣裳啊？这叫精神焕发啊！老树生新芽，对，金色的夕阳多么灿烂辉煌。妈，你干嘛在这？别别动，
我们这都是设计好的，这都照顾电视。哎呀，这也不美呀，这干啥你跟这搅和啥呀？我不是跟您学吗？人家说你不美，你看看。妈，我说您呢不美，你美，你美，整天就跳舞跳溜的，你学啥了？你也玩点那神沉的，玩神沉。哎，你也玩点那高层次的。会跳堂歌吗？会吗？堂歌，嘿，电视里边我都看明白了。你跳一个，嘿，不都是晃脑袋吗？堂歌，蹦蹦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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蹦。老师，他这是堂歌，这叫鬼子进村儿。鬼子进村儿。爸爸妈，那你别说我，您老人家会啊？我会。今天要是不给你玩两下，你也不知道啥叫高层次，啥叫新生活。我交叉你也看着，哎，看着呢。什么叫堂客？哎，记住了，堂客就是趟着走，他趟着走，挺胸收腹，拔腿寸够。哎，当当啷啷滴当，预备起，当当啷啷滴当，啊，当当啷啷滴当。当当的带你来，当当当啦当当当，当当啦当当，啊当当啦当当，当当的带你来，当当当啦当当当当当。售票员生气了，当上督导不用再数人民币了，热情服务，我就像打了兴奋剂了。哟，今儿上车人真多，刚下车的。我说怎么看着眼熟呢？还有人上吗？没人，我们可要开车了，关门。等会儿，我不是人呐。是。您瞧我这人缘混的，我都赶不上车了，这哥几还鼓掌呢。我就是一步赶不上，步步赶不上。以前我挤公交的时候，人骑自行车，我刚骑自行车，人又骑摩托了。我刚骑摩托，人家开汽车了；我刚买辆汽车，又改无车日，我还得坐公交。合着屎壳郎上环岛，我又转回来了。鳄鱼变壁虎，我越活越抽抽啊！我，嘿，那大脑袋，你还上不上啊？他叫谁呢？说你呢。一点层次都没有啊！都什么年代了，还管这叫大脑袋？那应该叫巨头。哥们儿，谁你哥们儿？放正经点。初恋情，你忘了第一次见面了？你为追逃票把脚崴了骨折，是我把你背到医院又背回家的。以后到医院不都是我背着吗？朋友们，他们家住六楼啊，我送他二十多回医院也没表示。二楼有一小子送他一回就归他了。为什么？我送他去医院，我是背着，我犯了方向性的错误。我，你给我上来吧。人家从小是扔链球大。关门。上车的乘客请自觉刷卡。一定要刷卡啊，千万别拿名片扑克牌瞎蹭啊。没卡的请主动掏钱投币啊。掏钱一定掏自己的包啊。说你呢，投币。有家属也投币啊？哎，你谁家属啊？哎，就为咱俩的事儿，你爸觉得特对不起我。那他心一软，不是认我为干爹吗？我认他干爹吗？当天晚上我就带着你爸妈香山赏月。哎呦，还好意思说呢，从香山下来就为一公里省一块钱，不坐出租打摩的，半路上车就坏了，率领我爸妈集体推车，等把车推到天安门，天都亮了。那二老还赶上升旗了呢。哎呦，幸亏当年我这朵鲜花没插他这牛粪上。哎呦，就您这模样，有地儿插就不错了。这长得跟冯巩似的。啊，要想皮肤好，还得是太太口服液啊。别贫啊，投币，没带钱吧？骨子里就不是我们北京人，我们北京人兜里不揣个3000、5000的敢出门吗？掏出来就大票。认识吗？
5块打，这兜还有1块打。5块打，1块打，投币要投1块的，这样的动作是很熟。我刚才投的是5块的。你干嘛干嘛干嘛呀？5块的拍出来。哎呦喂，您还在乎这个？我们北京人兜里不揣个3000、5000的都不敢出门。你少啰嗦。你赶紧把这打开。对不起，我们督导员不允许带钥匙。为什么？这是甲鱼的臀部规定。你规定就规定，你老看我脸干嘛呀？那一会儿谁上车把钱直接给我。乘客不能收乘客钱，这是规定。那你先给我4块钱，到站上管他们再要。我啊，我兜里钱是私人的，箱子里是公家的，公司不能混了，这是规定。合着你们公司那点规全是奔我一人定的。那行，一会儿谁上车甭投币了，我请客。有这必要吗？太有必要了，这是小甲鱼的臀部新规定。车到站了，注意安全，有卡刷卡，投币1元。我今儿请客不要钱，哥们儿别慎着。俗话说，人逢喜事精神爽，我是越活越年轻。哎，朋友们，你们看看我长得像不像刘德华的妹妹？我说德华呀，德，哎呦，我有这么靓仔吗？腿有了，你那猪八戒演的忒好了。马德华呀。这趟车是从电视台来的，就是那个方向，上车的您呢？哎，司机呀，那车咋还开了呢？不开能照蛋吗？今天您算来着了。我来着啥？我来着啥？我来车站接孙子，你把我拉车上走啥？哎呦，奶奶，您不是坐车的。奶奶。我都没你这么个孙子，这倒好，亲孙子没结成，碰着个装孙子的。这事儿不赖我啊，这咱奶奶没说清楚，是吧？我说清楚，你容我跟你说清楚吗？啊，我凭啥跟你说清楚啊？啊，我认识你是谁呀？我就跟你说清楚，我现在在哪儿都不清楚，我跟你说清楚，你还不是我大孙子呢你。云，这奶奶是跳街舞的。行了，哎呀，奶奶您别着急，我给您1块钱，您再坐回去不就完了吗？这不瞎耽误工夫。再见，奶奶。再见呐，我再也不想见到你了。慢点吧。哎，呀，这劲儿还回不来了呢，还。嗨，捅娄子了吧？这叫捅娄子？这叫做好事未遂。我总是习惯性帮助别人，你要爱喜剧我就陈佩斯，开车，你要看电影我就张柏芝，你要腰腿疼我就按摩师，你爱美食我明小吃，我儿子爱尿床我就是尿不湿，像哟，外国人，嘿，不是看不出北京哥们儿，嘿，出北京。法国人，知道刚才我说的什么吗？正宗的英语 ，Welcome to 北京。刚跟志愿者学的。哎呦，就会这一句吧？哎，到天津我也会啊 ，Welcome to 啊天津。到上海怎么办 ？Welcome to 上海，好不啦？那到内蒙呢？内蒙那就得 Welcome to 内蒙有为。那要是到大不列颠及北爱尔兰联合王国呢？那就得 Welcome。啊，那名儿太长吗？这个车到站了，有卡刷卡，投币1元。我今儿请客不要钱。1、2、1、1、2，先不转，走。1、2、1，呀呀呀！啊，那个转向了。哟，这哥们长得跟傻根似的。兄弟，您是外地人吧？俺们是北京人。北京人，新北京人，你们一共几位啊？5位。嘿，这福娃宝贝，哈哈，上车。啊，不认识你啊？上来不就认识了吗？我请客。真的？嗯，那多不好意思啊。上，这是上。大哥，哎，你们为啥要请俺们呢？为什么要请你们？
就因为你们是北京人，你们为北京做了多大的贡献？水立方、鸟巢、国家大剧院，你说，你一共盖多少楼？大哥，你认错人了，俺们不是盖楼的，你们是拆楼的。你老什么呀？不拆能盖吗？今儿这钱甭找了。谁找谁呀？你还照一块呢？你不识数啊？五人五块钱。你不人呐？关也也算。哎，我说农民工可不容易，你给打个八折。农民工坐车没钱，我都可以给。关键是今儿有人请客呀。Welcome to 北京有位。这跟老太太是一组合的。哎，我说兄弟，商量商量，你们给我凑一块钱，算是请我行吗？不中，俺没钱。没钱你们上车呀？谁上车了？你要不说请客，俺们顺着车站走着就去了。你们就不能给我凑一块钱？大哥，你不知道，俺们农民工挣钱不容易，出钱更难。你给我掏一块钱。没有，没有，你捂什么兜啊？俺捂的是口袋。你有钱？没有。有钱，大哥，俺捂的不是钱，是命，这是兄弟们捐的救命钱。救命钱？俺有个工友，他老婆生孩子难产大出血，这钱全交了押金，还差1000多嘞。不，那交押金也不能五人一块去啊。啊，俺们还得献血呢，那大夫说了。他老婆那血不是人血，啊，不是一般人的血，俺们这 A B C D E 的血性你得凑齐了。你别着急，这票我给你免了。你闭嘴！拿着国家的钱做交易，你丢不丢人呢？你兜里真没钱？真没钱，我这兜比脸都干净。你过来，你快过来，你把它拿着。这是啥？这我那工资卡，你交还进去吧。我不要。你拿着。我不要。你拿着，你拿着。这点钱对我们北京，还真难攒啊！真难攒。难产就拿着吧。我媳妇生孩子的时候啊，也难产。正赶上下大雪呀，我送他去医院的路上，那路堵的跟停车场似的，还就是几个农民工兄弟把我老婆抬到医院，还给他输了血，大夫说晚来一步。哎，你还别说，以前我媳妇不爱干活，自从输了血之后，哎，两袋大米10颗白菜扛着就上八楼了。后来一打听我才知道，输血那几个农民工嘿是搬家公司的。我媳妇儿的命是农民工给的，农民工的媳妇儿就是我媳妇儿，我媳妇儿的妹妹。大哥，俺的丈夫谢谢你了。这干什么？你站起来，你站起来，你这是干什么？这是？俺啥也不说了。今后你老婆再生孩子难产大出血，俺农民工啥血性都有。估计没什么机会了。乘客朋友们注意了，东单到了。我该走了。你等等，你还没到站呢。那就更得下车。我能请他们哥几个，我自己逃票。你以为我这是自己的脸吗？这是北京。北京，哎，你把卡给他了，回家跟媳妇儿能交代吗？一听你老公就是不是北京人，我们北京爷们在家里，个个都是皇上。哎，一会儿我带着我媳妇儿到医院去看你啊。哎，大嫂子就不用去了，她一定得去，她不知道我钱花哪儿，她不抽死我的呀。哎，你刚才不是说在家是皇上吗？我当然皇上。但我媳妇儿她老人家，人家天天垂帘听政啊。哎，大哥，再见了。再见。
我观察，没发现敌情。哎呀妈呀，累死我了！小声点儿。干啥呀？你没看见呢？啊，那边有个老太太。哪儿呢？穿得跟街道干部似的。哎，我跟你说啊，现在对这事儿啊抓得可紧了。抓就抓呗，我喝出去了。这一天到晚东躲西藏，跟做贼似的，干哈呀？干哈干哈干哈呀？不过两天不就生了吗？生，跟你结婚就没消停过，四年生了仨丫头片子，这一天到晚老大闹老二叫。孩子们，你现在主要的任务啊，就是给我生儿子，知道不？你别老惦记生儿子，你没看报纸上都讲了，时代不同了，男女都一样。你听错了，那是说实在不行了，男女才一样。那都是给这些做绝育的人说的。咱俩这身体嘎嘎的棒棒的，那不多整出几个来呀？啊，那你像这老三老四，那有一天要当了乡长啥的，那多牛啊！就你那熊样，还想培养啥乡长啥的？给孩儿起个名儿都起不好。咋起不好了？就说老大吧，一女孩子，叫个林儿啊、枝儿啊、凤儿啊，听着也顺耳。你倒好，憋三天，憋个脸通红，憋出个名儿叫海南岛，那是人名儿啊？那不是咱俩在海南岛当保姆生的吗？老大没经验。老二呢，叫吐鲁番。那是咱俩在新疆岛的葡萄干儿是生的。哎，这都有纪念意义，知道不知道不？老三更好，起个名儿叫少林寺。一女孩子家叫少林寺，那长大了能叫得出口啊？这不就个人名吗？好记。那再说，我叫狗剩子，我他妈找谁去我？阿成啊，你现在啊，最主要的任务就是给我生儿子。我说生儿子就生儿子，我说生儿子就生儿子，我要这几个干啥呀？自打有了海南岛、吐鲁番、少林寺，你瞧你妈那张脸，整天嘟囔着，长得跟长白山似的。你妈那脸还跟长白山似的？你妈长白山。我妈那脸跟长白山有啥关系啊？这都怪你不争气。我不争气，科学上都讲了，生男生女老爷们是关键。你种个茄子还想长辣椒啊？你瞎扯啥呀你？就你这破盐碱地，白费力气，种啥也白扯。白扯就白扯，我现在就上医院。你上医院干啥去啊？我告诉你啊，哎。咱这生活你咋忘了呢？我们这生活是啥生活啊？我带你去了多少地方啊？哎，咱这就叫啊，走一道省一路，走一站省一户。哎，孩子们，你知道这叫啥呀？你知道不叫啥呀？哎呀妈呀，这叫欢乐总不行啊。哎，孩子们还欢乐中国行，那收视率超高了啊！还早呢。你现在的任务就是给我生儿子，我告诉你啊，你要敢跟我跑啊，我就跟你没完。我说生儿子就生儿子呀，我说生儿子就生儿子，我要这姐干啥呀？啊？自打有了海南岛、吐鲁番、少林寺，你瞧你妈那张脸，整天嘟囔着，长得都跟长白山似的。我妈那脸跟长白山有啥关系啊？我告诉你啊，
都怪你，不争气。我不争气。那科学上都讲了。那科学上都讲了，生男生女老爷们是关键。你这么辣椒，你这么茄子，还想长辣椒啊？就你那破盐碱地啊，白费力气种啥都瞎扯。白扯就白扯，我现在就上医院。你给我站住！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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站住！干啥呀？啊，你还想打人呢你？啊，站住！干啥呢你？啊，你还想打我呀你？啊，干啥？干啥呀？你打我咋的呀？打我咋的呀？我打北戴河我。哎，别打北戴河，别打，我错了，我错了，我求求你行不？我求求你行不？起来吧，他爹呀、啊！起来吧啊！起来啊！咱俩人交交心啊！来，你坐这儿。他爹呀、啊，你还记得当年不？咱俩人恩恩爱爱，欢欢笑笑，比翼双飞，郎才女貌。白天你下地干活，我在家做饭，到晚上一吹灯，你就给我讲故事。讲的啥我都忘了。啥吓人讲啥呗，净整些神儿鬼儿的，吓得我直往你怀里钻。那时候你也特别的温柔。自打有了这几个孩子之后，咱的生活水准是一日千里急转直下，那城里人瞅咱的眼神儿都不对，连咱自个儿都觉得咱自个儿影响市容。他爹啊，咱回去吧行不？孩儿他妈，我也想回去啊，可回到村咋整啊？你说这小大小二小三儿都把家罚得差不多了，这小三儿罚啥呀？那咱总算也有个家呀，咱往后咱好好干活，多多挣钱，把这几个孩子抚养成人，咱俩人幸幸福福地，快快乐乐地寻找咱俩人从前的影子。他爹呀、啊，这不好吗？好，我也不止一次的想过。你说在这人生地不熟的地方，那要是被抓住了，那还了得呀？可不咋的。你看这人今天来的这乌泱乌泱的啊！你看的，哎呀妈呀，瞧瞧侦缉队上来了。他爹呀、啊，撤！你先撤，我掩护。我的工作不一般，为业主的安全来把关，要问我是哪一个，顶天立地一保安。洗衣做饭不怕苦，家里家外俺做主，要问俺是哪一个，如花似玉小保姆。兰花，公安，兰花、哎、来来来，哎，咱们两个的事情你跟你哥哥讲了没有？讲了。他同意了吗？同意了。耶、yeah、俺说俺找了个公安。哎，我的名字叫刘公安，可我干的工作是保安呀。俺要说找了个保安，俺哥他肯定不同意。他凭什么不同意啊？现在婚姻自由，走走走，咱们现在就登记去啊。哎呀，登什么记呀、啊？啊，俺的身份证还在俺哥身上呢。他凭什么拿你的身份证啊？从小是俺哥把俺带大的，从小到大俺都听俺哥的。你好了，这到底是你哥呀还是你爹呀？哥就是爹，爹就是哥。他长了一个爹样，整天他牛哄哄的那个样子吧，我骄傲我骄傲，他
还有什么可骄傲的？你还想干登记不？我想啊。想就听俺的，对付俺哥俺有办法。其实俺哥是一个很有爱心的人。嗯。一会儿俺哥来了，咱就挣。你爹来了。讨厌。我的工作不一般，为业主的安全来把关。要问我是哪一个，顶天立地一保安，我骄傲。哥，呀妹儿啊，干啥嘞？我到处找你。和刘公安聊天呢。和他有啥聊的？我最烦他。刘公安，哎，我妹妹有对象了啊！俺妹妹找了个公安，我是个保安，俺家专业对口，我骄傲。妹儿啊，嗯，303张老师请咱们吃饺子，走，吃饭去。哥，我听刘公安说你训练的姿势可帅了。那他还说了，做梦都想让你帮着训训。这话不像他说的。真的。刘公安，哎，我听说你想让我训训你啊？实话跟你讲吧，训我的人还没有生出来呢。这是他的心里话呀，这个小子太凶了，都吃饭去，不敢了吧？你吓跑了吧？你吃饺子去吧。哥，他瞧不起你呀，他很狂呀。算了吧。干什么？干什么？你还真要训训我呀？好呀好呀，街坊邻居都在这里，来来来，大家鼓鼓掌，让他训训我来。好。来来，你狂啥？你过去在哪儿站岗？养鸡场。现在小区。你档次提高很多呀。为什么？现在你是为人站岗。过去嘞？过去你是为鸡守蛋。咦，爷啥爷，我还训不了你了。都有了，立正，敬礼，立兵。哥，你真帅。那我的动作我骄傲。都有了，稍息，立正。你错了吧？我没错呀。我觉得你往后退了。我没退啊。啊，中中中，我退回来啊。咱俩现在是平了吧？平了呀。都有了，稍息，立正。你退了。哎，我没有退啊。哎呦，我看着你退了啊。我就是没有退。你就是退了。你看看，我妹妹都看出来了，你就是退了。让俺哥你坐。都有了，稍息，立正。对了吗？这样是对了。都有了，稍息，立正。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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你看你提高很多呀。哎呀，刘公安。我跟他学什么呀？我跟就这个。那要学的太多了，当好一个保安啥都得练。嘿嘿，练拳脚，练眼力，是不是咱小区的人一眼就得认出来？那边走过来两个人，谁？那是物业公司的黄总。哎，他旁边那个女的是谁啊？旁边那个女的不是啊？耶，昨天不是真的。那会是谁？我不知道。快！啊，过来了，过来了，怎么办啊？这不该看了，别看。哦，那是人家黄总他妈。阿姨好。哎呀，咱这个小区是个和谐的小区，住的都是有能力的人呢，人厉害，养这个狗更厉害。妹儿啊，轻易不要惹呀。惹咋了？惹，咬你呀！哥，你的手让狗咬了。怎么？情况是这样的，昨天呀。真大的一条大狼狗啊，冲着303张老师家那个小孩就冲过去了。哦，张老师家那个小孩才3岁啊，吓得哇哇直哭啊！我这干啥嘞？我这保安，我这管的。我说你干啥嘞？那狗，你过来。哎，你这么讲话，那个狗能听得懂啊？我发现这个问题了。对呀，我说你，妈有妈妈，妈妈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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，呀，他还真听懂了。哥，你真牛。那看见了吧？掌握一门外语是多么的重要啊！我还得对这个狗进行批评和教育啊！干啥的？凶啥？你还咬人？你咬人这小孩算啥？嗯，有本事你咬我呀！你敢的，吓死你！呀哈！呀哈！哎呀呀！哥，哎呦，这条狗真的很凶的呀！狼狗啊！哎呀，狼狗！哎呀，啊！哎，小马。哎呀，我到处找你啊，你手怎么样了？哎呀，没事，大娃。哎呦，你看我这孙子，这真不懂事，把你手给咬了。不是不是，你孙子？啊，这是我孙子，你还不赶快道歉？
哎呀，你看，哎呀，这个孙子真懂事啊！哎呀，来来来，孙子！哎呀妈呀，这真咬了我呀，这是！哎呀，老马呀！哎，就是这条大狼狗把你给咬了。哎，小马，哎，你打第二针狂犬疫苗，大妈可得跟你一块儿去。找。啊，好，那我买菜去了啊。好嘞。哎，快，跟叔叔再见。再见，大侄子。再见。老马呀，啊，你有这样的侄子很骄傲呀。骄傲这个词儿放在这儿不合适，训练。啊，我不想训练了。哎呀，为啥不想训了？你说了。不想干保安了。啊，我不想干这个保安了。呀，哥，不得了了，他不想干保安了。你为啥呀？我觉得干这个保安没有什么意义的。你干啥有意义呀？你在北京工作又是干保安，你爹你妈多骄傲啊！北京是啥呀？祖国的首都啊，那就是祖国的心脏。你在心脏里边干保安，那就相当于熊脯肉，多值钱呢！不管你怎么讲，这个保安我是不愿意干。哎呀，出了啥事你跟俺哥讲啊，没有俺哥解决不了的问题是吧，哥？那没有我解决不了的问题。那好吧，老马呀，我找了一个女朋友，这个女朋友很爱我，我也很爱她，可就是她的家里人死活都是不同意。长成你这个样，他们家不同意很正常。哥，啊，为啥？他们家要给他找个公安，可我是个保安。公安保安平级嘛，公安有啥呀？公安有枪啊。咱保安有棍呐。那人家公安那身衣服好看呀。咱这身衣服也很酷啊。穿上咱这身保安服，好看、精神，那就是首都一道灰色的风景线。这些话我都讲过了，没有用的。你跟他说重要的，奥运会无与伦比。对，安保工作多出色。安保，那就是说咱嘞。我的安保怎么会是说咱嘞？你是干啥的？保安。倒过来。安保。我骄傲。那人家家里死活不同意，你说怎么办嘛？他家谁不同意啊？他哥。他哥凭啥呀？他哥咋真王八蛋？他哥是他爹呀。老弟，别往心里去，是不是？你这个小伙很优秀嘛，是吧？你看你这个个头，你看你这个形象，哎呀，你看你这个眼，哎呀，我娘啊，哎呀，怎么了？我的样子我骄傲呀。好啊，气质很硬啊。老弟呀，我跟你说呀，人这一生啊，会遇到很多的困难，是不是？要乐观的面对，勇敢的向前。只要咱干的不一般，天仙也能加保安。我就是干的再好，他那个哥也不同意。我女朋友在我心目当中就是天仙呀，没有她，我觉得我活不下去的。哎呀，这是啥呀？这是药。药，哥，出事儿了，出大事儿了！你要干啥呀？你还给我！不给！你还给我！我不给！老妈，你好。好，这个药我不要了，我有的是办法。你不想活了？我不想活了。对，哥，出人命了！我不想活了，干什么？你别拉着我！哎呀，你让我走吧，老马。我知道你是一个好人，你是一个很有爱心的人，但是没有我的女朋友，我觉得生活没有意义的。老弟呀，我不能让你走啊！你别管我了，我不能看着你出事啊！我不想活了。老弟呀，你可不敢真想啊，你还年轻啊，生活对你来说是美好的。恁爹恁妈养你这么大不容易呀。老弟呀，你放心啊，很多好姑娘都愿意嫁给你的。有哪个姑娘会嫁给我呀？我要是个姑娘，我嫁给你。你要是个姑娘，我还不要你呢。你要有个妹妹就好了。对呀，我要有个妹妹就好了呀。哥，我有妹妹呀。妹妹，你想啥呢？什么？跟你说啊，小六是个好小伙，他还年轻，咱不能看着他出事，咱得救他，先把他稳住啊。老弟，哎，你觉得我妹妹咋样？你不要开玩笑了，你妹妹有对象，她是个公安。锤了。哥，别说话，老弟呀，你听我。哥，别捣乱。哥，你有点爱心中不中啊？中。老弟，你觉得我妹妹人品咋样？好，长得美，可我跟你妹妹站在一起，是不是不大般配啊？很般配呀、啊，同志们，般配不般配呀、啊？街坊邻居都说了，恁俩多般配呀、啊！你看你俩这个个头，你看你俩这个形象，你看你俩这个眼，哎呀，我娘，我心痛啊！老马呀，老马，我就是怕你的妹妹她不同意啊。没事，有我嘞。哦，妹妹上。哥，哥求你了，中不中啊？哥，有点爱心中不中啊？哥的心脏受不了了。中。好妹妹。刘公安，哎，俺愿意嫁给你。咱俩终于可以在一起了。啊。
我骄傲啊！走，咱们现在就登记去啊！走，哎，啊，身份证啊，对，老马呀，哎，你们还不能去登记啊？为啥呀？他没有身份证。呀，你身份证呢？在你那里呢？哦，在我这儿呢哈。那走，哥，哥，我骄傲。等会儿，不对呀？怎么不对呀？哎，你咋把我妹妹弄走了？不是我把你妹妹弄走的，是你把妹妹给我的，是吗？大家说是不是啊？不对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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啊，绝对不对，我妹妹的身份证在我身上，你咋知道嘞？这俩小子给我设了个套吧，我看看你这个腰子口腔汤。哥，别叫我哥。哥，俺跟你说实话吧，俺找的男朋友就是他。你不是找了个公安吗？对呀，就是他。刘公安。是我呀。哎呀呀呀，哎哎呀，老马，哎呀，老马，老马，老马，哎，好了好了，你起来起来。哥，大舅哥，哎呀，哎呀，大舅哥，你别叫啊！我不叫了，不叫了。哥，好了。哥，哥，俺知道你疼俺，爹妈走得早，俺知道你是想让俺过上好日子。妹儿啊，你是在哥背上长大的，爹妈不在了，哥发过誓，哥想让你过上好日子，哥想让你幸福，哥想让你幸福一辈子。你跟哥说，他能让你幸福吗？哥，跟他在一块儿就是俺最大的幸福。老马，他是我手里的宝，我会陪他一直到老。你放心吧，我一定会让他幸福的。行啊，那哥还说啥嘞？也挺好嘞，咱家今后两个保安，一个保姆，咱家就是吉祥三宝，我骄傲啊！哥哥，看啥？什么时候结婚？你们定吧，没福。干啥？我把妹妹就算交给你了。你放心吧，大舅哥。干啥？我们两个一起一定快乐。我们三个就是快乐吉祥一家。喂喂喂喂喂！哎呀，哎呀，别退货呀，亲呐。是因为那个差评的事吗？哎呀，喂喂，那都是一场误会。你放心，亲。喂喂喂，那个我保证，亲。喂喂喂，一个差评耽误多少事啊？今天我非把它消了不可。202就是这家。是你，小豆包，大漂亮。怕什么来什么，你是来跟我道歉的吗？道什么歉呢？咱们四合院拆迁那天，你的鸽子组团在我车上拉肚子的事儿。5年前的事你怎么还记得呀？不就在你车顶上拉点粪吗？你擦擦不就行了吗？我开的是敞篷车。更要命的是挡风玻璃上全是雨刷器，这么一刮抹的那叫一个均匀。出胡同口我就撞一三蹦子上了。什么？我那三蹦子是你撞的？这三蹦子是你的啊？对不起对不起，你怎么不在上面呢？我找这元凶整整找了5年了，没想到原来是你。哎，你说你讨厌不讨厌？我讨厌啊。咱俩一个院住了30年，你每天早晨起来练唱歌，中午练霹雳舞，晚上敲架子鼓，生命不息，你是扰民不止啊！我都纳了闷了，这么些年我就没见过你有个正经工作。
我办架子鼓培训班，这不算正经工作吗？哎呀，你那个培训班办的6年就一个学员，那人还是你媳妇儿。我还唱歌呢。哎呀，你那个歌唱的跟吃了塑料袋似的。哎，那我跳霹雳舞也挣钱呢。哎呀，你那个霹雳舞跳的离远了一看还以为衣服件疯了呢。我不跟你说了，我不是找你的，我走错门了。我是来找一个叫王铁塔削差评的。什么差评啊？网购上的差评，打电话他不接，发短信他不回，非得逼我亲自上门来求他。哼，再见，不，再也不见。留步。不了。我就是王铁塔。你怎么能叫这么一个网名啊？怎么了？大夫说我缺铁。那个大漂亮，对不起了啊！看在咱们30年老街坊的份上，你就把这差评给消了呗。我要是不消呢？你要是不消的话，干嘛？用炮轰我呀？我哪敢轰你呀？你不轰我就不错了。这是我给你做的锦旗。哎呀，你看，塔哥放一巴，铁大亲我马。怎么念的？铁塔大哥亲放我一马吧。这是锦旗还是聊天记录啊？这个我给你挂上啊。你别给我挂，你挂得，我这就算挂了。对不起啊，对不起大漂亮。我们开一个网店特别不容易，你知道一个差评对一个店主来说意味着什么吗？那就好比我跳进游泳池里，那是灭顶之灾呀。就你扎洗脸盆里也够呛。我就不明白了，这么点小事你至于给个差评吗？小事儿，我明明订的是一条黄裙子，为什么寄来一条紫裙子？颜色错了可以换吗？换，这么好看为什么要换呢？好看你为什么给差评啊？我明明订条黄裙子，为什么寄来一条紫裙子？颜色错了可以换吗？这么好看为什么要换呢？好看你为什么给差评啊？我明明订条黄裙。停！哎呦我的妈呀，别绕，绕得我脑袋都疼。大漂亮，如果你把这差评消了，我给你们家干活。我干活我。切，你擦两下灯我就答应你。我是阿拉丁啊。你们个别开网店的太不靠谱了。夏天我买了一件游泳衣，绿色的，下水它就掉色了。我刚游了半圈，就听岸上有人嘀咕：嘿，瞧那大姐还游呢，累得胆汁都吐出来了。嘿，质量太差，应该给她差评。我善良，我忍了。可上个月我买了一个床头灯，声控的，该睡觉了我就说灭灯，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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还亮着，亮一夜吗？后来我换了个口令，他灭了。你喊的啥呀？老公，拔插销。太坑人了，给他差评。我善良，我又忍了。可前两天一个商家又给我寄错了东西。你说茫茫人海这么多柔弱的女子，干嘛可着我一个人坑呢？啊去，不能再忍了。不忍我怎么办？给他差评。对，我就给了他差评。痛快。然后呢？然后那个商家就在这擦灯呢。那个大漂亮，这个网店是我跟我儿子联合开的，这也算是互联网创业吧。那个我儿子是学服装设计的，专门为你们这些老年。谁老年？老年轻，老年轻，上了岁数小姑娘设计服装的。我还是老年吧。哎呀，哎呀，我来不及了，我得走了。我赶紧给你把差评消了。哎呦，谢谢谢谢。那个什么，那个大漂亮，这还有几句话你念的，澄清一下。啊，麻烦了啊，麻烦了。来来，听我口令，预备，开始念。我是买家王铁塔，近日错把差评打，分不清楚紫和黄。只因我是大色盲，讲究，讲究人。消差评是摁红的还是摁绿的？摁绿的。摁绿的，你干嘛摁红的？只因我是大色盲。
你是故意的，对吧？我不是故意的，我是诚心的。赶紧走吧，赶紧走吧，我还得去参加喜马拉雅模特大赛呢。那个喜马拉雅，嗯，如果你不消这个差评，我让你赶不上飞机，你信吗？比赛就在楼下，我们小区叫喜马拉雅。噔噔噔噔噔噔，敬酒不吃吃罚酒，当心我要你好看。那你多余了，我已经好看的不要不要的了。好，既然你这个态度，我就住在你们家不走了，什么时候消什么时候我走。哎，嘿，耍无赖是不是？哈，成，我这就给客服打电话，我投诉你。能咋的？关你网店。哎呀，大漂亮啊，大漂亮，网店不能关呐。别走，你要关我就那个。你套袖掉了。这是我参加比赛的衣服。那这差评消不了了吧？你太乐观了吧，还惦记差评呢？啊，我这儿都一枝独秀了。我也不投诉你了。太好了，我报警。别报警，别报警，我走，我走还不行吗？蔡队长，真是，哎呀，哎，小高主任，别着急，别着急，怎么了？我能不着急吗？您这衣服您热了？我这。你赶快说什么事儿吧。哦，那个咱们小区模特队那八座服装刚刚送到。啊啊啊！可是我明明订的是 L 号的，结果送来的全都是XXXXXXXL 号的，这一穿上，大妈全变大麻袋了，还有半个小时就比赛了，怎么办呢？怎么办？大麻袋呀！冷静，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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你先回去，稳住大麻袋啊，稳住大妈们，我来想办法。哦，好。那我先走了啊。嗯。怎么办呢？怎么办呢？怎么办呢？哎呀，冷静，冷静，冷静一点。我有办法。你有什么办法？我给我老伴儿打电话。两个老伴儿？这是我老伴儿，这是我儿子。老伴儿，稍等一下啊，儿子，赶紧去咱们家库房挑八套 L 号的礼服，交给你妈。老伴儿拿到礼服之后，火速送到喜马拉雅。什么爬不上去啊，送到喜马拉雅小区。儿子，这事儿十万火急，老伴儿十分钟之内必须送到，快执行我的命令。搞定。嘿嘿嘿，电话通了吗？你初一呢吧？十分钟之内肯定送到啊。来来来，你赶紧坐下坐下。干嘛？我把你套袖给你缝上。你会吗？你哎，我会吗？哟，还随身带着针线。嗯，你以为创业那么容易啊？啊，啥活都得会干。小心别扎着。我不怕扎。我怕你扎着我。哎呀，就你这个人吧，你就你这个人呢，你。你这是放风筝呢。你把那线弄短点不就完了吗？哎呀，这样不省事儿吗？哎呦，就你这智商，在网店也就打个包吧。不止打包，我还打字呢，我还在网上负责跟客户聊天。就你，打字特慢吧？想打个新年好，等发出去该吃月饼了。打字慢是次要的，关键总打错别字儿，闹出老多笑话了。有一回，一个老太太第一次网购，我想说，您有什么问题随时问我，结果打成了您有什么问题随时吻我。这不逗着，我给你讲个逗的啊。有一回，一个老头为他老伴相中了一套衣服，他往银里没有钱了，我想说您能货到付款吗，结果打成了您能活到付款吗。这个也不逗着，我给你讲的绝对逗的。还有一回啊，不是，我还没说呢，你笑什么呢？随时吻我。哎呀，这反应有时差呀，这反应。哎呀。
笑死我！不管怎么说，自从开了这网店之后啊，我就像换了个人似的。以前是成天混日子，越混越没劲。现在呢，啊，虽然真的很累，但累得非常充实。以前街坊邻居都不待见我，现在天南海北的朋友都给我打好评。没小心，一不留神就迎来了开店以来第一个差评。哟，谁这么讨厌呢？哟，我这么讨厌呢？哎呀，这也不能完全怪你。首先是我们的错误，我再次给你道歉，大漂亮，对不起了啊。活到付款。哎呀，火星的时差呀，这是。太队长。太吓人。队长。哎呀，躲过一劫呀。怎么样？太神奇了，咱们的服装都解决了啊！有一个阿姨呀，送来了8套特别漂亮的礼服，这一穿上，大麻袋又变回大模特了。蔡队长，您太厉害了！不是我厉害，是他厉害。哟，这还有一人呢。嗯，小豆包，这个差评我给你消了，不光是为衣服，更重要的是为你这个人消差评，而且以后。我给你网店免费当模特，太好了！比赛马上就开始了，蔡队长，快走！不是，用不用我陪你去啊？不是，我到时候我可以照顾。就那个，真是那我走了。哎，不是，我老邻居在里边呢。对，我人呢？什么时候走的呀？哎呀，差评消了，鼻子肿了，等我一会亲爱的朋友们，过年就是回家，赶紧孝敬爹妈。见了二老啊，一定要替我说句拜年的话，哪句啊？回答正确。哎，兄弟，到了。醒醒！哎呀，你拍我干什么？你睡着了。哎，我就是睡着了，你也别拍我呀。我正在做梦，梦见我老婆生孩子，她躺在医院的产床上，我在门口焦急地等啊等啊，就听产房里哇的一声，你出现了。你开心就好，这人低票30。你停表干什么？我不停表，啵儿吧蹦字，你不是费钱吗？我们还要继续走的耶，我就坐楼上取点东西，马上就下来啊！不，等会儿，你们家这楼没后门吧？你什么意思啊？哦，我从前门进去，然后从后门跑掉。我昨儿拉那哥们儿就按照你的路线跑的。你看我像骗子啊？别人看着也像啊。你先交个首付。哎，这个大过年的不好打车啊！我要是把钱给了你，我前脚走，你后脚跑掉了怎么办？合着我是骗子啊？你比我像多了，是吧？是的。你们究竟哪头的？究竟是？要这么说，这钱我不要了，今儿活多。哎，别，我给！哎呀，来。你要找我气死！哎呦，坏了！我今儿换的新衣服，我忘带零钱了。你用手机支付吗？别提手机了，昨儿那里还200呢。今儿想在群里啊发20块钱红包，就手一哆嗦，别，200全出去了。你手机里就200啊？啊呀，你老婆管你挺严。咱是男人，是负责挣钱的，像花钱那样的粗活就得让老婆去干，我累死她。你把钱你扫给我，扫不了，怎么呢？我老婆比你老婆啊累多了。那你说怎么办呢？哎，这样，我把这个帽子押给你。哎，这是我老婆的衣服，这下你放心了吧？啊，这帽子还是您戴着合适。这色儿我 hold 不住啊！我，哎，你把它反过来戴，不就 hold 住了吗？
我是天线宝宝。哎，前面几排的你们都有信号了吧？什么天线宝宝，分明就是个大脸猫。没您金贵，犬中豪门，牛头梗。呀，你怎么知道我的小名啊？我是亲自看出来的。你快上楼拿东西啊！我一走你不会跑掉吧？我这个帽子和衣服可是配套的呀。合着你一上楼我戴绿帽子我就跑？你要这么不放心我，这样得了，我把它押给你，放心了吧？这是什么？你失散多年的孪生兄弟，比你这贵多了。哎，你什么意思？我占你便宜了是不是？好，你要这么说，来，这个衣服是我老婆过生日，我妈妈给她买的，比你那个贵多了。就厉害了，我的牛头梗啊！你要这么说，嘿，看见了，这鞋是我过生日我岳母给我买的，牌子货，比打死也不脱。他不敢脱，他穿他老婆的袜子。真没文化，淡定说，一个不穿老婆袜子的男人绝不是好男人，懂吗？淡定是谁呀？就是对过卖鸡蛋的老丁啊。谁的车啊？在这停了半天不走，干嘛呢？你是干嘛的呀？你说我干嘛的？我们平账呢。凭什么账啊？为了30块钱啊、嗯！我给他帽子，他给我靠垫；我给他羽绒服，他还不等我。不是这样的啊！他给我帽子，我给他靠垫；他给我羽绒服，我差点脱了鞋。不是这个样子的。好了，两个大男人，为了30块钱，举止粗鲁，大声喧哗。违章占道必须处罚。别撕票，不是我们错了还不行吗？错你改呀、啊！改。东西是谁的还谁。对，人与人之间要相互信任、相互理解、相互体谅、对，相互关心嘛。你怎么还不走？那个绿帽子是我的。他的帽子你拿着干什么？我这不服从分配吗？拿来，账平了没有？平了，平了，赶紧走吧。好的，嗯，别这样，不，他走了我怎么办啊？哎，你跟我走，啊，你们这些开出租的都得听我的。他能不听吗？您是干嘛的呀？我打车的。哎，你打车的，你跟我绷脸干嘛呀你啊？我不这样的话，你俩有完吗？他还欠我30块钱呢。我替他给你啊。哎呦，师傅，走，赶紧走吧，走。这上哪儿就走啊？我手机丢了，我得赶紧找去。如果没有手机，我怎么上网？我怎么聊天？我怎么团购？我怎么看片？我怎么抢红包？我怎么发朋友圈？我兜里一分都没有，我怎么逛街去遛弯？别哭了。合着你兜里没钱呢？现在谁出门还带钱啊？那你怎么付账啊？我手机给你支付啊。手机不是丢了吗？所以打车去找啊。要找不着呢？那就不赖我了呀。赖我呀？急什么嘛？手机能找到？昨天喝多了，来火锅店里了。哎呀，不信任我，来，把这个押给你，放心了吧？嗯。这不是火锅店那桌布吧？还窗帘呢，那我帽子押给你，你过来。别出这事儿，我是属鸡的。这大冷天的，我觉得要是把帽子戴上的话，哎，你肯定就不动耳朵了。嗯，往这一站，就是一车模。我是不是好飘逸哟？停！谁放的音乐？起什么哄？这是什么音乐？停了！手机响了。你的手机啊？我的手机还带你车干嘛？坏了，牛头梗的。哎，你快接呀！接。喂。啊。啊。啊。后边什么呀？真准啊！
你走不了了。为什么？医院来电话，他老婆生了儿子，咱得等他呀。必须等。对。怎么样？我回来了吧？哎，我跟你说，你哎，你弟弟呢？啊？我弟弟啊，就是刚才。哦，你们两个是龙凤胎。那就是我。哎呀，我还以为你们姐弟俩倒班呢。行，赶紧走，儿子。哎，你叫我什么？你老婆生了儿子。你怎么知道？哎呀，医院说的，你手机落车上了。医院说的。啊。儿子。哎，对。到医院叫去。等会儿。大哥，这个钱不要找了。别别，还是留给儿子吧，自当是我的压岁钱啊。大哥，哎呀，真是对不起啊，我不知道怎么该感谢你了。今天的事你千万别怪我，你说你长得这个样子，谁敢相信你是个诚实的人？兄弟啊，你也是让模样给耽误了。哦，大哥，这是我给我儿子买的尿不湿啊。你们开出租的难免路上堵车，您就留着用吧。不，这不合适。合适？不合适。合适。号小。咱们走。走。师傅，师傅。奥运表情包。好。你是来拼车的吧？拼什么车？我是锻炼的。我是来告诉你们，前方有个车，欢了。欢了？哎，撒了一地的化灰，有黑化灰和灰化灰。黑化灰化灰，灰化灰化黑，黑化灰化灰，灰化灰化灰，灰化灰化黑，黑化灰灰化灰，黑灰化灰灰化灰。反正都是化灰。这就是洪荒之力呀！一定要捞。请你们信任我，我们信任你。对，信任就是灰雪中的棉袄，信任就是寒风中的暖宝，信任就是三九天泡的那个热水澡，信任就是我穿着棉袄抱着暖宝泡的热水澡，再喝上一碗热气腾腾的豆腐脑。朋友们，让我们为邻人之间的相互信任叫过好，我们出发。公安保安平级吗？公安有啥呀？公安有枪啊。咱保安有棍子。那人家公安那身衣服好看呀。咱这身衣服也很酷啊，穿上咱这身保安服好看精神，那就是首都一道灰色的风景线，分不清楚紫和黄，只因我是大色盲。讲究，讲究人。肖差评是摁红的还是摁绿的？摁绿的。摁绿的，你干嘛摁红的？只因我是大色盲。师傅，走，赶紧走吧。这上哪儿就走啊？我手机丢了，我得赶紧找去。如果没有手机，我怎么上网？我怎么聊天？我怎么团购？我怎么看片？我怎么